所以你那时候把多少妹？我没有把过妹，都没把。半點心，請交給我，不過是個小事。望下你的心，卻一早已整個完完全全交給他。然后你一辈子没有自己追过别人，一定都是别人来追你。没有这必要啊。影子心裏現，問為何共他見一面，美麗印象似初戀。默望着是，默望着那目光似電。那剎那接觸已令我倒天面，分分鐘都盼望跟他見面，默默地處後亦從來沒怨，分分鐘都渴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碰着亦樂上幾天，輕快的感覺飄上面。